个袂晓武功的弱女子，既然敢会对你的房间来偷走出来，那安尼我对你的看法就错误了。你全部拢听到啊？无唔对，我拢有听到。我早就看出讲，你拢唔是好人。你这件的人，拢是卑鄙无耻的骗徒。妈，水仔，你睏要安怎样嘛？开得真紧，你迄支嘴永远就袂麻。新风新海，是。杀人灭口的代志，你可能也做袂少。对付丁水武，应该是无问题啦。夫人，请放心，绝对无问题。甲带落去。是。娘娘。你做啥？放手啊！放。主公主，主公主，主公主，你是不是要命令上下将丁翠武给放开？唔免，将伊给押落去。哈，是是，押落去，叫叫。但是免伤害，将伊软禁密室。唔准任何人亲近伊一步，包括一个查某囝乡里。是。我早就伫咧担心你会去爱着伊，如今看起来，我对你的担心是多余的咯。叹息，伊又搁袂记啊！好啦好啦，细人啊，咱的计划甲秘密，连水母拢全部知影。我并毋是即马才倒转来，拄才你甲新洪新海所讲的话，我全部拢听见。连水母若是无胎死。伊早晚是会甲夏江良讲，你是无枪的王子，伊要哪有机会通啊见夏江良呢？是，虽然你会当控制丁翠武，你嘛无应该这么轻松啊。夏江良已经追来到飞行界，要来救着伊六成，无定着伊早就知影伊家己的身世啊。赵夫人。你何必这么才紧张呢？夏江良，知影唔知影，讲伊是伊的心事，这对我也无影响啊。六成呢？伊是唯一的证据，一定是无证无据。什么人敢讲我是假王子呢？不再讲。夏江良，伊是一个草民，伊所讲的话，什么人肯相信？那搁再闹落去，家孙若是去予父王受气，岂不是犯上诈骗之罪？哦，是，你唔通袂记你讲，刘成伊亲笔书写迄张批哦。一张也是铁子，也搁有伊的查某囝。哈哈哈！赵夫人，你尽管放心。玉清若踮在这个青铜殿，林毅的草席也难逃我的掌握。
啊，这都是你担心遐过头去吼，啊，说不定才会迷茫这个噩梦。啊，别啦，别啦，人迄苦心的有甲我讲吼，讲什么迄个病痛啊，根本都毋是下公子的对手嘛。咪，敢会下大哥到那条倒转来，找无咱，毋知咱伫遐血缘的内底。啊，别啦，别啦，今日苦心的吼，拢嘛伫迄个客栈的附近伫咧等恁。 我既然甲改办男装，我一家喙会圈，然后我的身躯边哪有路用？这是我的送你，免客气。可能哟。啊，不过这卡玉环千万袂用甲我送互别人哦。哎，当然的咯，这尼宝贵的物件，哪会用个随便去送予人？迄倒是啊。哎，对啊，是啊。是讲玉公主啊，啊，你讲叫我唔通甲人讲你是查某的。 啊，下公主是你救命的大恩人呢，啊，若甲伊讲，无要紧吼，迄袂用袂用，对伊更加袂用个讲，安尼哦。夭寿害我行一出啦，可惜咩啦？门啦。来啊啦！可惜咩等来？哎，啊下公主嘞？ 啊！你是无看干呐？我家己一个尔是？嗯。哎、欸、哎，刘公主啊！啊！阮迄个肉圆仔某又过来遮咧，乌白甲你搅吵是？嗯。当你是咧讲啥？当是谁咧甲你吵？你家己叫我去歇住刘公主的隔壁房间，就是通我甲伊照顾。啊，伊就讲我的功夫好，安尼。
来保护。那是谁在甲吵？是啊，我是有叫你保护六公主无唔对，但是我无叫你三更半暝来伊的房间啊。可惜咩，是安尼啦，啊，我着拄则做一个恶梦，喊到遮大声。妈伊也想讲有人要伤害我，伊唔只会紧赶过来甲我看，你千万唔通误会啊。无啦，我要哪会去误会？我是惊伊讲常常来遮甲你高高甜啦。是讲吼，我嘛明明知影讲，但里面人看会到伊这班的，看对唔？但这班的是安怎？你我是安怎是哦？哦，你即摆意思就是讲嫌我歹就对啦。哼，袂嫌，我少年时代吼，有那水甲一蕊敢那花嘞呢？迄一感觉，迄媒人是敢若伫咧拍香哦。阮家的户丁哦，人大概就要入去呢。我安尼千挑万选哦，有哪选，去选到你这个胖大底命。哼，我嫁你吼，我还搁咧感觉我受委屈嘞。好啊喏，好，安尼你还搁咧叫委屈啦哈？我才正正去用媒人骗你啦，糊里糊涂将你带倒转来阮家，啊偏偏啊你的功夫搁比我较好，嘿。我是因为惊怕输你，搁去予你安尼，我才唔敢得罪你呢。哦，你抓准我咧惊你哦，那无走，哈！一撮将你离，你去海口食番薯。哈！哦，原来你就是这么讨厌我。好嘛，你既然遐尼讨厌我，你哪唔用早讲，无要紧啦。你若讨厌我吼，我规气甲你离开就好啊嘛。刘一秋甲我退来，小光啊，感觉唔好，怎你要好过嘞？休你死啦！我来，你马上甲我写，我马上甲你离开，写，你今仔会甲我写，写来。啊！你糟蹋人！啊！你就知影我唔捌字，我就叫我写。嗯，唔捌字。叫六公子给你写，安尼唔得好。哎，六公子啊，六公子啊，哈，六公子啊，六叔，六公子啊，安那煞无去啊？哪嘛你，哪嘛你，乌臭白臭三咧直直管，安尼乌白吵，害六公子感觉歹势，人唔只会闪避啦。嗨啊，六公子即卖家己一个人出去哦。啊，唔对哦，若果去撞到伊个冤仇人，啊，惨啊！啊，紧来给伊找啦！啊，对，啊，找啊！紧！公主，你是毋是醒着？是，姑娘，你是？你敢无听人讲过，江湖上有三武功高强的人，因的名的尾字拢一字通字。你是罗玉通？我已经接到朱公主的金手链，你还是紧将恁老爸张飞交出来。公主啊，你的冤仇人哪会这多？因来找我，是要给我带一张批。哈，批哦，我是啥物批哈？啊，你好啊，袂理啊！哎呦，你人诶人因家的秘密啦，你莫问遐多哦。当然是好个，问一下也袂使哦。哎呦，公主啊，你的批吼是写安怎？啊，哪会这尼啊要紧？啊，你有藏好个好势无？啊，到底吼是有叫人退去啊无哈？无，这张批。伊免想要退着。
爱珠宝，你真是与众不同。我拜托你，你帮我来去走好无？你既然若毋帮我来走，你就让我死嘛！如果我若肯放你走，你是要走倒来去？当然嘛，找夏江良。何必找这夏江良啊？迄个江阿良甲我同猫用，虽然人民无破相逢，可惜哦，猫同心不同。消息，讲暹罗国的国王已经答应要将金莲公主许配你为妻。迄个金莲公主今仔还佫伫咧江南游玩，王爷已经派人要去接伊，所以才叫咱都爱赶紧回家去筹备婚事。袂用的，玉成的信件我还袂得到手，我哪会用个倒转家城呢？既然还袂得到手，为什么你若不赶紧派人去找找，还搁迄个心情踮遮伫咧调戏美人啊？
一路一直跟踪夏江良，啊，那对来这煞无去。哎，老伯，请问一下。啊，是要问什么啊？你敢有看到一个少年人下外地人对这过？少年人有啊有啊，也毋过毋是干一个人安尼呢。是啊，是一个少年人，我带两个姑娘哦，对遐山内入去啊。两位姑娘。啊，是是。对，一定是翠玉甲香莲。在内底创啥？夫人，你想怎要甲阮小姐软禁，连我也免甲阮小姐见面？唔准你多问。第二，以后袂用搁带伊来见我。夫人，慢点点。回禀夫人，伊讲遐紧的代志要求你。哼。夫人，你让我甲阮小姐斗阵，夫人，我绝对袂走的啦。夫人，拜托的好，夫人，我求你好，夫人。四面四周，得要二十年无看到啊，莫非伊还佫伫咧找找伊的囝？夫人，我求你好，夫人。好啊，对了，好来滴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我求你，夫人。马当主，马当主啊，马当主，马当主啊，马当主。我知影翠玉甲香莲拢是伫附近，你出来，你出来，将话讲清楚，你出来，你出来。